中国职业棒球队第34年在台中洲际棒球场点燃战火，兄弟队主帅林伟在赛前帮助队员击掌。图协线记者叶振勋社 NONews 今日新闻。今日中职揭幕战，中信兄弟迎战乐天桃园。赛前，主教练林伟主让张志豪防守一垒，接球手一就是外援傅莱西。这两个位置是主教练林伟主认为讨论比较多的，尤其是一垒，在主力徐继宏受伤动手术后，一直没有稳定的人选。兄弟俩测试了多达九名防守一垒的球员。开局，大林的张志豪决定先防守，但林伟柱还是有些顾虑。他说，稳定的球员少了，而且徐继宏的防守也不错，好球也是在中路。他受伤后，谁来防守这个位置？如果有一个相对稳定的球员在比赛，当然是最好的。似乎在一系列比赛中没有非常稳定的球员，所以在这方面可能会有更多的球员来覆盖这个位置。接球手方面，傅莱西首发出场，兄弟们还想要第三个接球手，希望林志刚也能多练练手。林志刚被认为是不可多得的全能型男，能胜任一垒、二垒、三垒、外野甚至接球手。中信兄弟在揭幕战中带来了不少年轻球员。林伟柱说，今天只是120场比赛中的第一场，以后想打这个阵容是不可能的。第二军也有很多我们需要的球员，让他们多出场一些，调整早点入伍吧。更多 NONews 今日新闻报道中，直陆修言喊出三连，中信兄弟库中良完美开场赴职业越级打怪。廖健复回忆首场比赛最年轻的感觉，中职院中职34年开学战打响。兄弟乐天首发名单出炉，